欸，丽婷啊，嘿，你的眉毛怎么？我眉毛，我怎么样吗？那是几张的这样子，眉毛画得很美啊。啊，说话说快一点，好不好？我们女生就是这样有藕包。没有。就算说真的有画歪一点，我们男生也看不出来啊。哦，真的。对啊。哎，罗哥，你的拉链好像……欸，我不是拉链，我是扣子，好不好？哦，没有关系啦，因为你有没有开，我也不想看。所以到底观众，是我们女生想太多，自找烦恼，还是男生根本就不了解我们的熏？ 欢迎收看《今晚开战吧》，欢迎我们女艺人代表。我们这边帅哥代表艾仁。还有我们的星座专家艾菲尔老师。大家好。根据研究发现，你知道女生平均每天都要自我批评8次以上，其中1/7的女性承认自己整天处在一个批评状态，像是我太胖了，头发太乱了，太邋遢了，不够时尚什么这些相关等等。所以我真的想问大家，你们觉得女生太在意外表？ 是小题大做吗？当然啦，超级小题大做的。哇，这样你挑骨头。连艾菲尔老师都。对对对，这样。比如说我今天来说，哎，罗哥，你今天怎么那么胖？会吗？你觉得生气吗？这个我不会，我只会怀疑自己，是吗？你没有一个觉得讲到你会自己想说啊，真的哦，不高兴。嗯，你如果说我那里怎么那么短？会吗？其实女生，你知道女生这个生物就是这样，我们常常画一堆力气跟时间，把自己搞得这样狼狈不堪。然后一直在怀疑自己，真的很累。可是网友们真的，网友们会有这样觉得吗？说希姐，你怎么看？情报站大调查，节目与网络各大社团合作问卷调查，让所有粉丝观众都有机会发表你的意见。 由情报站特派员希姐为众多网友发声，说出你们的心底话哦。我自己个人就是非常在意，每次罗哥说我腿粗这样，明明就没有粗，哪里粗？哪里跟丽婷姐比？哪里粗？你为什么要 Q 我过来这样自取其辱？哎呦，什么？ 男生，我们台湾整天这样子，对，傻买萌的女性朋友们，谁想要在女生或是男生面前出糗呢？对，好，那我们今天呢，根据这个官方粉丝团，还有女人心事聊聊专区跟剽悍女人话题的合作民调，我们整理出来，到底我们广大女性网友们对哪一些事情最会感到崩溃呢？先来看一下第3名，穿着火辣。 sexy，却不小心扑街了，尤其在这个心爱人的面前，这真的蛮糗的。然后再来就是第4名，你遇到旧情人，但是你的状态不好，网友说天哪，我想要救第死亡，大家也有这种状况吗？宇文，你应该有800件故事可以讲，救第死亡超多次的。我看女生应该最 care 就是分手以后，如果在路上巧遇前男友，你状态一定要好，对，一定要容光焕发，对，你不要输嘛。如果说我记得我有一次是真的是这个男生呢，我们分手之后，我是 保持着信心满满，因为那时候我才20几岁，然后我就觉得我应该很快就会找到下一任了，那我会觉得相对之下，我还觉得他可能会比较难过这样，可是殊不知呢，我那时候乏人问津，好几个月，最后我就 夜夜笙歌，借酒浇愁，然后有一天是晚上，所以下午还在宿醉。那经纪人说你不行，这样不敬业，你可能要稍微就是去整理一下。然后我们楼下有一个诊所，经纪人就带我去那个诊所要打那个维他命。但我一进去看到我的前男友带着他的女朋友同时打，哇，直球对，好体贴哦。我是。 就是经纪人在车上等我，是一个人很落寞，就因为很宿醉，没有洗澡，没有刷牙，没有打扮。
然后整个人就是很累的样子，但你也真的觉得哇，我怎么会这么不好的样子，就是然后给他看到。嗯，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个性也蛮大辣辣的，还有一个就是我穿得很漂亮出糗，这个我记得是有一次在热恋期跟我的当时的男朋友一起去巴厘岛同游，然后你知道巴厘岛是不是很有那个宗教民族风情，它很奇怪哦，它这个游泳池四周它就是会有几个那种你知道像是那种雕刻还是什么石柱，石柱雕刻，对不对？我就想说啊，这巴厘岛风，我在那边看到这个石柱好漂亮啊，好像是一个狮子，我就靠进去，穿着比基尼这样，噔噔噔噔靠进去看，然后说是时那时候，砰，一股水柱喷上我的脸呢，那是一个喷水柱，喷泉啊，真的，你好像你知道，你去看一个东西，这样看一看，砰，这样子喷。然后我整个人被水柱冲倒哎，因为旁边是游泳池，它可能就是那种时间到就会喷水的水柱，对，就这么巧。你应该去调监视器，这一段可以上热搜。我整个人被就是喷到，就是花容失色。这个真的很。那你在这么辣的情况下，你不会希望另一半看到这样？但是还有显示。他喜欢这样子的女生，因为这样子好像化解了一些你们平常有点矜持啊，或是尴尬不熟悉，反而会拉近啊。真的吗？所以你要感谢那个喷泉。没有，我有一次是跟一个女生朋友，然后她很漂亮，这种已经就是仙女级的，然后呢还跟另外两个朋友要约了吃饭，然后呢我们就有点迟到了。那我那个女生朋友呢，她就觉得说很不好意思要迟到，她就很赶。然后我们就到了一个那个餐厅，一下车她就也不管我。哦，我在付钱，他一下子就要冲嘛，哎呦，迟到，怎么？咕咕咕，棒一撞，直接撞到那个餐厅的那个玻璃，太干净。对，一撞，然后整个人就这样往后一倒，就四脚朝天，然后马上他那个，因为他戴眼镜，眼睛就直接把这个眉毛的这个额头就割破了，当场就流了很多血。哦，然后结果那个店家就赶快叫救护车，哦，救护车就来了，然后来了之后，然后他就跟我另外一个女生朋友他们就上了救护车。但他就觉得非常丢脸，然后一直叫我那个女生朋友把那个衣服把脸遮住。结果上了救护车之后，那个救护车还那个救护人好像觉得，哎，这两个妹还蛮正的，还想跟他要赖还是什么，还想开打。人家都已经受伤成这样子了，还跟他要赖。对啊对啊，我觉得丢脸程度大概五六分呢。这个我觉得还好哎，这算可怜。丢脸代表了蛮大的脸。我这个真的就是就地死亡十次。真的吗？比我还惨。现在真的比你惨。我先讲一件事情，我这个人基本上呢，我不会在外面上大号。然后当时呢，就是有一个男朋友，我们刚在一起。然后呢，那时候就第一次去他家，我想说，哎呦，好开心的，今天晚上就要来一点厉害的东西，非常期待哦。我那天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肚子就是咕噜咕噜叫，就是那种忍不住的闹赛的那种。我后来受不了，我就只好赶快去厕所，然后赶快就是啪整个拉完之后，想说我要赶快出去，所以我那时候呢，当下状况就是我上完，然后我就赶快先去他的那个淋浴的那个地方先洗干净之后，然后我就出来了，然后我就非常开心，想说来了来了，要等一下要那个要精彩了，然后他也问我说你刚刚洗澡，我说对啊，我洗澡就是香香，他就说好，那我也去冲一下，那我就想说太好了，他一进去之后大概两秒就出来，然后我说哎，你不是要去洗澡吗？你怎么这么快？然后他就看着我，然后开始笑，他说你刚刚拉肚子哈，我说你怎么知道？哎呦，他说因为你没有冲马桶。没感觉，忘记没有冲水，要来厕所。被你讲还不是漂亮的大便，真的是捞晒的那种，就是水水的，还有点。所以那天我们真的直接不了，就完全没有后续。你今天还活着，你算脸皮厚。我就是死掉十次啊，我那天已经死掉。搞不好还有韭菜丝啊什么这一些。还有金菇啊，珍珠啊。对，明天还有太和殿的鸭血。哎呀，真的是太和殿哈。但是这个已经很丢脸，我还有另外一次，当时是跟一个男生暧昧，然后要第一次出去，然后那时候呢，因为就要第一次跟他出去玩，然后我就想说好啊，也是要精心打扮。那因为那时候就是女生就想说想要让身材看起来比较凹凸有致，所以呢我就先穿了一个塑身衣在里面，然后呢因为我就想说第一次出去约会，男生可能不太喜欢穿得太夸张的，那我就来挑个白色的洋装好了，白色的洋装看起来就很清楚。
出很漂亮，应该男生大部分都可以接受。然后我就这样子信心满满的打扮的，然后就出去找他，因为我的那个塑身衣是黑的，结果我一瞅，他根本没看到我的白洋装，他只看到我里面整套黑色的塑身衣，然后他就问我说，然后还是马裤，你穿防弹背心是不是？超级丢脸的，把盔甲穿在里面，然后我才发现说哈。发现说我整个透明的就是白色洋装整个透出来就是整套黑色的这样子，然后就是对啊，就真的很像马裤、啊、马裤到这边膝盖的那种，对不对？哎呦，哎，他如果是连身的只到这边搞不好还没有，没有，你这样听起来他因为你是外力嘛，你知道那个会冲，他那都是自找。今晚开战吧，让你永远选对边。今晚开战吧，让你总是被参战。新形态互动式综艺节目，快快来订阅，按下小铃铛哦。小铃铛哦。